2025年的7月22号，山东济南莱芜区遭遇了100年一遇的强降雨袭击，当地大王庄镇石屋子村和朱家峪村附近爆发了特大山洪灾害，导致了至少有2人死亡，10人失联，引发了极大的关注。本期节目，我们也随着镜头一起来看看当地灾情到底有多严重。现在是晚上的12点40啊，它下过大雨的。我所在的这个位置是武营山北路的最北头，给朋友们说一声，开出租车、骑电瓶车的朋友们、骑摩托车的朋友们，不要走这个位置了，知道吧？这不多一个，对，这个车都已经淹了，看了吗？经边的啊，这我们两个搞放个炸弹哈，搞放个炸弹，对，经边都爆开了，这不是开玩笑啊，经边都爆开了，在这个位置啊，太大了。顶我这个镜头上也看第一现场是什么样的啊？别让走那里，这别动，这有个下水道，这下水道开了。你看这什么？看，对，没事，怎么事啊？没事吧？看看出来，看这够水。哎呦，别往前多，前面够水。现在是7月22日上午10点，我是在济南章丘左庄，大家知道这个地方吧？这个地方的上游就是石峡村，就是恒河，就是南明桥。昨天咱济南下了一场暴雨哈，昨天晚上这个雨我估计全都下到章丘，下到莱芜了。给大家伙看哈，这个水把桥都盈满了。咱济南人想玩水的朋友们，你们千万不要来，了不起了。贵的土屋村了不起了。哎呦我的天呀，你看看，了不起了。是不是？道路全部冲垮，信号中断。回来！不行，太危险了，真把你冲下去！我跟你说，别走，太大了这个水啊！不行，说别走啊！别走！哎呦，操他这的！大家伙哈，千万注意安全哈！我的个天呐，已经淹了2辆车了，回不了家了。你看到哪了？到我腰上了都。这肥鼓的还往里灌着了，你看看多吓人呀！你看这水，哎呀，车脚都进水了，我车脚都是水，你看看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这是以前的省道路，发布村一点儿也不行。
山东济南7月22号发生的强降雨引发的山洪，把好多村子搅得是翻天覆地。有个快50岁的村民说，活了大半辈子，头一回见到这么大的洪水。以往印象当中，雨再大也总有个限度，可这一次直接超乎了想象。洪水像发了狂的猛兽一样横冲直撞，所到之处，房屋被冲塌，道路被冲断，车子像玩具一样被轻易的掀翻。谁能料到平静的生活被瞬间打破？村子里有人还在睡梦中，就被洪水的咆哮声惊醒，慌乱中只来得及逃命。那些祖祖辈辈居住的房子，转眼间就泡在了洪水里，有些甚至直接被冲得没了影儿。而山东省的一些其他城市这几天也同样遭遇史诗级暴雨。网络大量视频显示，很多城市街道小雨成河，大雨成泽，街道四处积水，一片狼藉，居民叫苦连天。它又成了海了，那车成了船了，你看到吗？真成了船了。老铁，你看看啊，在河子下这点雨，看看这都地下车库都成海了，想知道这是哪河了不？咱河子又有多少这样的小区？看看，成河了。看看这菏泽市立医院，这是牡丹医院，这是成大海了。人家保安室里边都脚不得趁这水，那保安室里边办公人都脚不得趁这水呀。这保安人员这辛苦，这是成大海了这，啊，这医院里边成汪洋大海了。那这政府部门也给管管。哎呀呀！哦，这个叫使命必达。来呀，都来看大雨啊！大雨过后啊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市中区这个腊山路哈，你看那个位置，不知道哪个领导在优雅的看着这个美景呢哈。看看，车都已经瘫痪了啊！哎呦，刚才来了好多救援车哈，好多救援车，这附近有车的抓紧挪走啊！现在基本上就是今天休息状态，没法上班喽。看到没有？我的小卧室、办公室成这个样子了，怎么搞，家人们？你看，一片狼藉，就这样吧。
我的河相大了，越来越黑暗，路都冲蓝了。那边冲不了，河沿都冲塌了，我操，那路都冲断了。中国北方城市豪雨成灾，南方城市也遭遇台风重击。就在过去的几天，台风尾帕横扫中国南部沿海地区，给广东和海南多个城市带来强风与洪水，机场航班中断，高铁停驶，街道淹水。哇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么大的树都吹断了，好有压迫感。太可怕了，这个10号风球太可怕了。昆明大厦 ，FC。看到没有？这台风有多猛！我要回家了啊！我好害怕呀！这车被砸了啊！路上到处都被风刮倒的树，太恐怖了！这里好大风啊！你看，人不走都走不了。过来呀！过来呀！不管他了，看那个跑。下午的4点多钟啊，台风尾帕正式登陆北海这个海面了。我们这个口离海边的话，是大概2分钟的路程。你看这个风太大了。5天了，这个大雨停了，幸好他们前2天就把大雨给停了。哇，你看见没？它掉一根下来，好危险啊！外卖小哥第一视角，带你们看台风尾帕的破坏力。哇，这里全是树掉下来的，全是树。路上肉眼可见全是树枝，还要提防着随时掉下来。我操，这风力肉眼可见的大。我操，这风。请大家把所有的目光都移至福建。福建遭遇了100年一遇的洪水灾害，道路被冲断，家园被冲毁，福建人民们流离失所。无论你在哪里，无论你身在何方，无论你是哪里的人，请给福建的人民们加个油吧！福建的父老乡亲们，你们平安度过此劫，福建平安，福建加油！灾害面前，人人平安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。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